资深艺人岳华20日于加拿大离世，享年76岁。近几年身体抱恙的岳华，其实在加拿大都仲有 keep 住演出，不时会去老人院唱歌探访。今年暑假仲做过舞台剧。他说原本都没想过自己可以做完4场，最后都坚持到，觉得很开心。岳华60年代加入邵氏之后，拍过多部电影，主演武侠片为主。之后他曾经移居外地，2007年再回流香港，参演了不少 TVB 剧集。同他合作过珠光宝气的蔡少芬听到消息之后都忍不住激动痛哭。好友邵欣欣透露，岳华太太忝妮和女女在医院念佛12个钟头送走岳华，而他走的时候是面带微笑的。